你知道吸音跟隔音其实是两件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吗？装修想改善噪音，结果做错了方向，花了钱却没改善。吸音的概念是透过孔洞吸收声音，让回音变小；隔音是因为材质密度高、重量重，就比较不会被声波带动，能有效挡住声音传递。那么吸音材料与隔音材料的应用场景会在哪里呢？首先，吸音是处理空间里面的声音，像你在房间里讲话有回音，演奏乐器录音时，这时候用吸音棉或吸音板，墙面天花板都会造成声音反射，导致设备接收时把这些反射的声音也录进去。有吸音棉的吸收，声音听起来会更清楚舒服。而隔音的概念是让声音进不来也出不去。想防止楼上走路声、隔壁讲话声传进来，就不是吸音棉能解决的，而是要用隔音板处理。除了在墙面中间加装隔音板，最好也要搭配实心门、后玻璃，阻绝声音偷偷进来的一切可能。要改善噪音问题，一定要先搞清楚需求。看完这支影片，你也懂了吗？